现在我们要来做延长管，时速80公里，持续集成之后，表面温度是几度的测试。从现在开始测试。现在骑了6分钟，我们来量原厂管表面温度是几度。我们把调整钮调在最高可达750°C 的地方。现在感温的电线在排气管上方，现在温度是230几度，还在持续上升，已经250度了。这是原厂管的，骑了6分钟之后的表面温度，是269度，还在上升。280度的温度，一般人碰到马上就会烫伤。